안녕하세요. 推荐就是 Media 馆。耶！我终于可以进来了。从上一期的。资料后获得了英文版的新生说明跟韩文版，还有细说的，噔噔，帅哟！带回去研读，现在可以滚回去了。换下一站，还有下一站还没结束呢。我们在照自己的外查地图，不然我不知道我要去哪里。下一关在这，应该是吧。下一关要去申请学生证。好，我要再次看一下地图。再走，继续走，继续走，继续走。
few moments later. 好了，完工了，我现在要回家了。今天下午要上第一堂课，再见。这广大的地方要怎么找樱花呢？樱花在哪里？我没有找到樱花。我要去办下一件事。根据可靠消息指出，樱花在另外一个校区，所以我就咻跑到了另外一个校区。但是自然的叫什么？自然 campus 什么的，反正不是人文的校区，但我还是来了。我看樱花了。